网上很多人说啊，茶叶可以放冰箱保存，就跟我们上次泡冷泡茶一样，直接丢进去就好了嘛。茶叶是可以冰箱保存的，但是像我们这样一般家用的冰箱不妥啦。茶叶它很容易吸附味道，一般的家用冰箱里面有很多食物嘛，有鱼啊、有肉啊、生鲜啊、泡菜啊、腌料啊，它就会吸附它这个食材的味道，或者是吸附它冰箱本身的味道，在没有真空的状况下冰进去就会这样。那为什么茶叶可以放冰箱？它有什么好处吗？放冰箱呢，它就是低温环境嘛，因为我们现在动辄就30度以上，茶叶很容易变质，所以我们要保持在它这个低温，就等于说放在高温的环境，保持它的鲜度跟它的干燥度，不容易变质走味，可以延长它的保存。